近日，关于蒋依依起诉冯小刚经纪公司的话题很快被送上热搜。据显示，蒋依依是和九和喜兆文化经纪有限公司发生合同纠纷。该公司曾用名为美拉九和文化经纪有限公司，资料显示，美拉九和经纪公司由孙渝熙与冯小刚共同创立。不少支持蒋依依的网友也都参与话题讨论，表态支持蒋依依顺利解约，也希望她能够多拍一些影视作品。随后，蒋依依工作室就此事发声回应，表示不喝乌龙茶，还艾特了美拉传媒账号，另外还搞笑配了一张不喝乌龙茶的表情图。原来这是一场乌龙事件，蒋依依起诉的并非是冯小刚经纪公司。据悉，2016年3月，美拉传媒、九和喜兆、新力量签订投资协议，共同投资设立美拉九和经纪公司。但在2021年4月，工商变更手续就已办理完毕，美拉正式退出经纪公司，所以冯小刚导演早就不在那个公司了，解约跟冯小刚也没有任何关系。而美拉传媒也发声回应，与我无关，差点跳黄河了，祝依依前程似锦。